可是纸终究是包不住火，周伟的媳妇儿很快就发现了丈夫的丑事儿，他们夫妻关系也是从这一刻开始急转直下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周伟渐渐厌倦了静玉梅，开始怀念起发妻的温柔贤淑和家庭的温暖稳定。在他心里，情人不过是生活的调味剂，原配才是能陪他走过一生的人。于是周伟开始频繁地回头找发妻求和，各种甜言蜜语，下跪道歉，把当年追发妻时的招数都用上了。发妻念及多年的夫妻情分，再加上孩子也大了，他也不想家庭支离破碎啊，最终还是心一软，原谅了他。这边周伟和发妻和好如初，那边呢，静玉梅却还被蒙在鼓里。当他从别人的口中得知周伟已经回归家庭的消息时，整个人都崩溃了。静玉梅怎么也想不到，自己付出了这么多年的青春和感情，换来的却是这样的一个结局。她又哭又闹，甚至以跳楼相威胁。可周伟呢，却不为所动。心灰意冷的静玉梅觉得自己再纠缠下去也没有意义，于是在周伟的劝说下，开始重新寻找自己的生活寄托。没多久，她就认识了新男友郭某，两个人感情迅速升温，很快就谈婚论嫁。然而静玉梅和周伟的孽缘并没有就此结束。2017年的4月，静玉梅突然发现自己怀孕了。她算着时间，满心欢喜地以为这个孩子是她和周伟爱情的结晶，这是他们重新走到一起的希望。于是她第一时间找到周伟，告诉他自己怀孕的消息，并要求周伟离婚娶她。可周伟此时已经彻底厌倦了静玉梅，他只想赶紧摆脱这个麻烦。听到静玉梅说怀孕了，他不仅没有一丝喜悦，反而脸色一沉，冷冷地说：“这孩子是不是我的还不一定呢，你赶紧去把孩子打掉吧，以后别再来烦我了。”静玉梅怎么也想不到，周伟竟然如此的绝情，对自己和孩子如此不负责任。这一刻，他心中的怨恨彻底被点燃了，一个疯狂的念头在他心里恣意生长。他要报复周伟，让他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2017年5月份，静玉梅得知周伟得了重感冒以后，他就购买了百草枯，分别倒进了止咳糖浆和几条内裤上。5月8号那天，他约周伟外出见面。周伟这个花心大萝卜还美滋滋的去赴约，收到东西当晚就喝下静玉梅送的止咳糖浆。周伟穿上静玉梅送的内裤，半夜就感觉到身体不适，他便起身写下了那张和静玉梅见过面的纸条。没过几天就去阎王爷那儿报到了。为了查明静玉梅怀的孩子究竟是谁的，警方做了亲子鉴定，结果显示孩子是郭某的，和周伟没有半毛钱关系。静玉梅得知这个结果后放声大哭，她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因为一个误会亲手毁掉了自己的一生。2024年9月，南充市顺庆区人民法院对本案作出了一审判决，静玉梅犯故意杀人罪，被判处了有期徒刑14年。这场荒唐的命案终于画上了一个沉重的句号。我是敏姐，感谢您的陪伴关注。